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？手机糖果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眼珠棒棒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辣椒糖果。猜猜红色是什么？牙刷糖果。这边是蓝色的果酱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奶酪棒。炫彩刀糖果。麦克风糖果。红色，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猜猜里面是什么？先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车钥匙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小蒸笼。